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 RVT 大竹子，在这里我将继续为大家介绍科学养虫的小知识，以及作为 RVT 在加拿大兽医院工作的见闻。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朋友，记得订阅关注，同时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任何一期更新哟。大家可能发现了，我大部分的视频呢，背景都是我们家尼克斯住的这个猫树。那我们今天就来讲一下，猫树对于养猫的家庭是不是一个必需品呢？首先呢，我们要从猫咪的天性来讲起。俗话说呢，好奇杀死猫。猫咪呢是一个充满了好奇心的小动物，它们需要知道、了解、掌控它们周围所发生的一切事物。同时呢，我们的猫咪有着非常灵敏的嗅觉和听觉，它们可以听到周围发生的一切事物，也可以嗅到周围的陌生的气味。因此呢，如果说我们的猫猫听到一些陌生的声音，或者是嗅到一些不熟悉的味道，它就需要去观察一下周围的环境是不是安全的。当这个时候，如果说它没有一个很好的视野去进行观察的话，它就会觉得非常的紧张和不安。我们的猫咪呢是非常缺乏安全感的一个小动物，它需要时刻确认自己的生存环境是不是非常的安全。因此呢，我们需要给我们的猫咪提供一个高处、一个视野开阔的地方，让它能够有足够的空间去观察、去掌控全局。所以猫树呢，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市面上有那么多的猫树，我们怎么样去选择一个最合适的呢？首先，我们的猫树呢，最好要比我们的窗台要高一些，这样呢，猫咪才有一个很好的视野，可以去观察外界，满足它的好奇心的同时呢，也能够给它一定的安全感。如果说我们买的猫树呢，比我们的窗台还要矮的话，那猫咪就没有一个很好的视野了，它就没有办法去观察外界。那就等于是违背了我们买猫树的这个初衷。其次呢，我们要根据我们的猫咪的体型来选择。大部分的小猫呢，它的体型都比较的小。那市面上基本上所有的猫树呢，都是适用的。那比如说像体型稍微大一些的猫咪呀，比如豹猫啊、缅因猫啊、布偶猫，以及我们的大橘啊，那我们这些猫咪的铲屎官呢，就需要多费一些心思，帮他们寻找一个比较大一点、比较合适的猫树。我们 Nix 呢是属于美短中体型比较大的，它呢体重大概是在10磅，也就是不到10斤的样子。所以我们在给它买这个猫树的时候呢，就去找了一个市面上我们见到比较大一些的这个猫树，它这个上面这个平台空间呢也足够大，也能够让它在上面来回折腾。同时呢，我们也试过让其他更大一点的猫来睡这个猫树。我们有一个朋友，他之前带他们家的小豹猫 Kimi 来我们家玩儿，那 Kimi 呢要比 Nix 的体型呢还要再大一些，也是完全能够在这个猫树上面躺下的。那当时呢是 Kimi 在这个猫树的上面，然后 Nix 在下面这一层，他们两个是睡在上下铺的兄弟。因此呢，我们给 Nix 挑选的这个猫树呢，大小还是非常合适的。那再一点呢，就是我们在选择猫树的时候，要选择一个坚固的猫树。现在市面上大部分的猫树呢，在我们买回去了之后呢，都需要自己组装一下。那大家在组装这个猫树的时候呢，一定要把它组装得非常非常的坚固、牢固才可以。如果说我们猫树弄得不是特别的牢固的话呢，我们猫咪跳上跳下的途中呢，这个猫树就会晃。这一晃呢，这个猫咪就会感觉到非常的紧张，心里头非常的不安，没有这个安全感。再有就是，万一哪一天这个猫树散架了，也是很有可能伤害到我们的小猫咪的，也会给我们的猫咪造成非常非常大的负面的这个心理阴影。就像是你睡在上铺的兄弟突然之间掉了下来，那给你得造成多大的心理阴影啊！所以呢，我们千万要记得买一个牢固的猫树，并且在组装的时候呢，要把它组装得非常的牢固，可以时不时呢把这个螺丝再拧拧紧，确保它是时刻都是安全的。我们本期的视频主要介绍了为什么猫咪需要猫树和选择猫树的时候需要考虑的，包括高度、大小和坚固性这几个要素。下期视频继续介绍其他的要素，也会给大家介绍一些猫树替代品，记得收看哟。需要咨询宠物健康问题的朋友，可以在影片最后扫描大竹子的微信二维码，或者在影片描述区寻找我的微信号，添加微信，注明咨询宠物健康问题。那么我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啦。如果你觉得大竹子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希望可以动动手指点赞、收藏、加关注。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拜拜。